买套豪宅配得上你的未来。Hello， 大家好，我是专注豪宅的哥姐。今天呢，哥姐来到珠海的情侣路上面，带大家看一套拥有108米长超长泳池的一线海景豪宅。现在我们来到了今天要看的，虽然说这是一套2楼的单位，但是进来之后呢，哥姐真的觉得这个户型还是非常赞的啊！130个平方做成了南北通透，进来呢就是一个入户花园。我们来看一下入户花园的景观，因为呢它是没有遮挡的，所以呢我们同样可以看到我们的一线海景啊。这是一个2楼，但是这个景观还有它的采光度来说呢，哥姐觉得都是非常的赞。那么这一套呢是一个拎包入住，我们进来之后呢，这边是有一个推拉窗的玻璃，也就是跟我们的入户花园呢刚刚是相隔开来的啊。这一块呢就是整个餐厅的位置。那么它的装修风格呢，全部是采用了这种实木。我们走进来之后呢，就有一种田园风的感觉，非常的清新啊。这一块呢是做成了厨房，这个呢直接可以做到拎包入住的啊。我们看到的这些呢都是全部在了。那厨房里面呢，它同样是采光也是非常好的，刚好呢都是看外面。所以呢，在这个小区里面，哥姐觉得每一套房子、每一套户型都是非常赞的啊。130平方做成了3房，但是它的使用率呢是非常高的，因为在这一块呢，我们来看一下，它是有一个赠送的空间。如果说你想用来做一个4房，完全也是可以的啊。还有呢，喜欢打造空中花园的朋友呢，在这里完全也可以把它做成一个空中花园，我们用来种花种草，或者说喝茶聊天都是可以的。它呢做成了这种270度的一个景观的阳台，整个小区的景观是完全尽收眼底的，包括我们108米的泳池，在这个地方全部都是可以感受到的。那我们可以到海边来感受日出日落包括呢在海边感觉呢就是生活在画中，人在画中游的这种感觉意境非常的好。我相信呢我们的朋友通过我们的航拍呢已经感受到了，因为整个小区里面在卖的户型也不多了，只有10几套户型，像这种面积段的呢更是绝无仅有了啊。这边呢整个就是客厅的位置，它的客厅呢做成了不仅仅是有落地窗玻璃呢，在这一块还有一块的采光面，所以哥姐觉得做成南北通透真的是非常舒服啊！270度都是一个景观还有采光面。我们再往里面走呢，这里是有一个干湿分离的卫生间。在镜头里面，哥姐呢跟大家讲一下，像我们卫生间里面呢，它采用的都是德国的维宝。我们这样看可能没有什么感觉，但是它的品质都是相当 OK 的。整个门窗呢都是采用的贝克洛的一个品牌，那我们的门呢全部都是美心的门，所以呢它整个屋子里面，那我们在视频里面感觉不到的东西呢，其实它采用的都是一个非常好的材质啊。包括我们入户门这里呢是采用了耶鲁的一个门锁。那这个房间呢，它是做成了这种榻榻米，因为它的景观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跟我们平时看的是不一样的，因为它全部是做成这种弧形，也就是让我们的每一个景观面呢都是展现的非常到位的。这里2个房间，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间。来吧，进来之后呢，这个床也是采用了这种实木，而且它呢是做了这个衣柜的啊。整个房间里面所采用的空调呢都是大金的空调，看看这个景观面270度，真的是太赞了啊，非常好啊。好了，这边呢就是主卧，主卧进来之后呢，我们看到的这些呢也是全部都在的。这个床都是采用的这种实木的床，包括里面的这些家私呢都是一个实木。实木呢它是非常耐看，而且是经久不衰的一个颜色。衣柜还有这些家私全都在了。它呢这一间房间同样是做成了270度，那在这个房间完全是可以看到海景的啊，非常难得啊，在2楼，因为它下面呢是做了一个架空层的，所以我们的2楼高度也会相对来说高一些。那我们这里呢是有一个干湿分离的卫生间，
它这个细节也做得很好啊，干湿分离的卫生间旁边呢，这里还做了一个衣柜，而且采光真的是没得说啊。那它整个呢建筑面积130平方呢，是做成了3+1的一个户型，南北通透，整个2楼也可以看这么美的景观。我们的这一套售价是432万，整个拎包入住了。如果你们对这一套房子感兴趣，记得联系哥姐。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下一期见，拜拜。